而公投门槛问题呢，也因为核四再度受到了外界的关注，蓝绿有不同的意见。现在国民党立委呢，将会真希望修法将门槛从50%下修到40%，还要发起联署。但是党内有同志认为做法不可行。至于这个民进党立委呢，倒是持正面的态度，希望国民党不要玩假的。核四公投议题吵得沸沸扬扬，国民党立委江惠珍率先在党内表态，提案下修公投门槛到2/5以上投票权人数，1/2同意就能成立，和党团及行政院支持的2/2立场不同调。公投的门槛一定要设，那至于公投的门槛是原来的1/2/2，还是说呢啊，我们可以这个2/5，然后1/2的这个部分呢、啊，应该大家来面对来讨论。起码在公投这一块，我觉得大家应该好好来面对。如果这是最后的一个可以打开的一个一个关键的话，我觉得大家一起来努力啊。执行长要劝退您这个联署。我觉得这是他的责任。就是认为公投门槛设计太过严格，才导致扭了公投出现，因此才会提出降低公投门槛，甚至还要发起联署。但是党内同志不买账。因人设事或是因特定案件事件来立法，其实我觉得都不是很好，因为你说40%，我可以讲40%，有人讲35%。那像江惠珍说发动联署，您会签吗？我不会，我觉得降低那个你，第一个你一定理由要讲得非常清楚，第二个它有实质意义，你只是削足适履呢，或是只是啊因为民间这样强烈要求，你就自动降低门槛？大家应该省思，而不是随着我讲时代就随着民粹的起舞。不过绿营立委倒是持正面态度，希望国民党不要玩假的。那如果现在有国民党的委员认为公投的门槛可以降，那我们希望不要玩假的，不要谈假的，大家可以坐下来好好谈一谈，这个就比较能够商量。然后我希望就是真的大家针对问题啊，来谋求一个解决之道，来找出最大公约数，真的把问题解决，而不要再这样拖，还要说什么要到2016啊。蓝绿核四攻防再起，江惠珍想调整公投门槛，下修到40%，能不能成案？党内意见分歧，得先取得共识。于连体育赖有胜、萧炳台北报道。